你没有啦，那个，人家一挂打过了啦。好了。那人家就关心的住家的网上那些人家讲玻璃边的那个，好了，好了，玻璃人家那什么一个花花的，一个，2年2年起了的那个一挂的人边的玻璃上来600，我就等我发600的，这不知道呗。那我那见到那的觉得了，人家屋里。路啊，大家就这个路发的，这路的没家路发的发的这不这不知道呗嘛，你个知道的查法了是不是啊？那也年年调整，年年会上一挂调整。这不知道呗，这个今年是。前年我给环境说，这楼子这个人的腿子脚不好，好了，这我给环境话来给新楼的人家没起来，天气还可能打下脚人家没起来，这人家楼他那你是他那你发呀，这个办法没有办呢，这是他的发白的，这个也找那个花农的医馆这个阿妈在从花莲的医馆我去了，人跟病人一个不知的办法没办，人家这小花人家那里就他也没这么一个拿起来这小花都不知的办法没办，去了我，这种我的老师，这是那边的文化，这点很关键。你甘肃也去了啊？甘肃哪个地方呢？甘肃那山上那个的一个还去了。啥病得了？大家就我们是多回朋友网上这个那给我发去了我。啥病得了那里？他是那个他是阿达这边这个阿达一个16呗，这边这跟人家他这10块钱的呗，其实人家牙体16呗，牙体16就对人家。我一个发的人家原来那个楼家的那个原来的什么的那个老汉他家也是的吧，阿爷人家那头出的然后那个挖给了，没啥子你说挖给了的，你们的那个分钱是的，分钱的挖去了，好了，挖的出来过头回见过头的这本子喇嘛。跟人说的，本是妈妈跟这房间的3000年牛报告，人家花上300万，人家花多少？300万。那个分号挖出来了没有？出来了呗。那个俺们那个分的啥毛病出来了？他的那个他就家务没难为了呗。家务难为了嘛？那个啥原因上难为了？他那个分还是没顺到。没听说嘛？而且咱那什么，我们地觉得的嘛，你们啥觉得的嘛？你们啥觉得？我们地觉得的嘛，你们啥觉得的嘛？我个路上在那里给什么给这没说的嘛我嘛。就是我给听了呗个。看。我是没有收音出不是，就那个分摊那个干香香的没啥子，骨头上16人分那个是那个骨头上16干香香的没啥子。你看你挖出来了没？挖出来了。那个俺们这他那个那啥毛病。那个没中呀。毛病啥？就我们那路上给在那里给人给提的了，给的人这个给的跟他这的人没有的啦。我这个在家伙还那味道呗。我们地做的啦。这样头来说的，那儿师傅不来师傅。啊。那车这个。